新金碧公布今年增加20例新冠确诊病例，分别是18例本土同2例境外输入来源。但个确诊个案当中无增加死亡。个案分布是新北市8例轻度，个案是台北市6例，桃园市3例，高雄市1例。疾病中心准备重新开放疫苗平台应验登记，能够增加高端疫苗好险。请先通过投机比下注一点，由应验做高端预防沙经验，由49,630人。疾病管城市总表示，安算清洁都在做高端预防沙的时间，还是投半日嘞。疫苗登记主文平台开放国产高端疫苗过后，指挥中心今日宣布，推门注目的那预防沙的民众，都得上内通登记第一门疫苗嘞。同时讲，也还无开放老定注，故所克服第一门注预防沙的民众，要较注意点喂。有关疫苗主文修改，陈世忠表示，喺讲每廿年做的主文经验，随时都做得改。喺讲数到主文更新经验，望主文经验提供正面点开放修改，基本完成主文经验，喺土办嘅初期下主文点怎做得改。Delta 就从病毒土美国验车，已经变做亚主要嘅病毒咧。美国疾管中心嘅政策太改，每年中秋山完成足够预防沙，喺港土疫情较为车嘅地方，土幅度限喺二低定再 M M。因为研究发现，部分足够预防沙限喺确诊经验，仲有可能未会同病毒扯半年。